今天一大早啊，出现意外情况。我老婆这个工作室的冰柜出问题啊，吱吱呀呀的异响。因为这个冰柜是存放了很多东西啊，都需要冷藏的啊，必须尽快把这个冰箱给修好。现在我们拆开这个机柜的位置啊，检查一下什么问题。好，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冰箱柜体里面的情况啊，主核心部件，这个大坨的圆的，这个是压缩机，这边是蒸发器啊，这边是蒸发器，带了个风扇异响呢多半就是这个风扇这边发出的啊。我们把电插上去，看看是哪里的问题啊，它出现什么异常的状况啊？开插。好，插上去通电了，显示是的。这个压缩机已经在运行了啊，压缩机已经在运行，但是风扇不转，风扇缓慢的转了，说明这个风扇有问题了。好了，我们把电拔掉。其实这个冰箱的结构非常的简单啊，它的原理其实跟空调差不多也有压缩机、蒸发器散热器、蒸发器。插电试用检查了一下发现这个核心部件压缩机是正常工作的，蒸发器的风扇不转了，转得非常的慢，说明这个风扇或者是风扇的电容出了问题了。查找一下线路这个是风扇的线在这里，这个线从这里一直穿过这边穿过来，线在这里穿过来进入这个盒子，这个黑色盒子。好了，我们想办法把这个壳拆下来有个卡扣的。好，我们把这个壳拆开了这根就是风扇的线这根是风扇的线。线路应该问题不大，但是我们再检查一下这个风扇，看一下，风扇叶片非常的脏都是灰尘，我们看一下，哎呀，非常的脏，拨动一下再看，阻力很大，阻力有点大。正常风扇应该是波动可以转很久，转很多圈的，应该是说明这个风扇问题很大。这种风扇呢比较容易坏，缺油了。有可能得换这个风扇了，或者给风扇上油。我们得先把它拆下来吧。我们把新的风机已经拿回来了。现在我们把它旧的给拆下来拆卸下来，固定在上面的螺丝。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扇叶非常的脏好，我们这个是风机风机带的线是这根线黑色的线连接到这里来。这里连接的是它的启动器，风机还有这个压缩机的启动器我们直接把它拔下来行了，它这种是插孔式的。这个启动器，这是个电容。好，我们拆卸下来了。看了风机，非常的脏我们需要把它卸下来，也要清理一下。这个是旧的，很脏的这个是新的，新买的。但是呢，它的风扇异响一般情况都是里面的轴承坏了，里面需要打油它能够转得好。但是这种风机质量一般都不太好，原装的这个不太好，
我们先买了一个，它电机说是全铜线的，款式一模一样。我们试一下，好，我们轻轻一拨啊，这个风扇你看，波动一放它就停了，明显这是不正常的。OK， 我们直接把它换掉，把这个下面的支撑脚卸下来安装上去啊。还有把这个扇叶，因为我们新买这个是没有扇叶的，就把它换下来。好，我们把这个旧的取下来，把新的换上去啊。这个新的风机，把扇叶装上去啊。这个方面，好，我们体验一下，看一下转的这个啊。拨一下，可以转很久啊，也没有异响。好了，我们风机装上去了，看一下啊。哎，好的，现在把这线接上啊，这风机的线。这样呢非常简单，黑的接黑的，蓝的接蓝的，把这个胶套套上，这个很重要。好，我们又把这个线插回去啊。这两个是零线，黑色的是火线，上面的火线可以啊。还有这有个套在这里的。把这个启动器保护起来啊！我们先不套，先通电检测一下先啊，看是不是恢复正常了啊。好，我们插电。啊，现在风机转起来了，先转正常了。啊，压缩机也在工作了啊。好了，恢复了。好了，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冰柜给修复了啊。其实非常简单，一点都不难了。关键是我们要知道从哪里下手啊，分析出是哪里的原因、哪里的问题，然后针对去解决啊。好了，我们这个冰柜已经修好了啊，恢复正常了。插电插上。好，正常运行了。有时候我们在家啊，这个电器免不了会遇到一些问题实际上大部分都是一些小问题啊，就是电机坏掉或者运行不畅哪里接触不良有可能电容烧掉其实这些都是小问题，就是说我们要自己懂一些电路知识的话，也可以修好。当然一定要电机是要懂电路不能就是说什么都不懂就随便上手那很容易很危险。好了，那我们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喜欢我视频的欢迎关注、点赞、收藏，我们下期视频再见。